大家好，今天和大家聊一下卫生巾。OK， 我给大家看一下是这个样子的。这个是从药妆店，反正药店买回来的。它这样子啊，你如果买食品或其他东西，它突然看到你有女性用品就这一类东西，它会突然给你这么一个袋子，就像垃圾袋一样的一个袋子。如果别人就看不到你里面是什么，但是你这个袋子就知道里面是什么了，就是。OK， 先给大家看一下。哦，这是最近出来的，很可爱吧？这个卫生巾，哎，蛮可爱的这个卫生巾。然后它是这样子的，我就觉得很好奇，我就买了一下，给大家拆开看一下啊。哎咻。哎，我觉得它这个很环保的，它是纸，不是那个塑料袋。然后给它拆开，是这个样子的，这是无意的。哎，我觉得这个很像很早期的那个国内的那个叫什么奥尔乐什么的，很像吧？这个我觉得这个有点短呀，稍微不适合我们大屁股人士。哎呀，不过我还没试呢。还没来得及试，继续。哎呦，这是多少？20片一包的，是21厘米长的。OK， 下一个，这个是大家一般好像见的比较多的花王的，然后花王呢，它的包装经常换，因为国内假的太多了，可能仿的太多，它一天到晚换包装，我觉得。我给大家拆开啊，从中间这里拆开，哎咻，这样子拆开，然后这个样子的里面，我也给大家拆开啊。这个是22.5厘米，有护翼型的，我觉得能满足一般的需要了。给大家看一下，拆开就是这个样子，它是这样子拆的，就这样一条了。然后它这边都是棉质网面的，我这边没有见到有干爽网面的。如果有妹子知道这边哪个牌子是干爽网面的，可以告诉我。其实我个人很喜欢干爽网面的，但是一直买不着。我问过店员，他们就觉得很奇怪，没有见过那个干爽网面的，很奇怪。好嘞。然后哦，还有这个是特多量的时候，大家不是一般第二天量特别大吗？多的时候用的，这个也是花王的，我觉得花王挺好用的。我觉得它就是粘在裤子上的时候，它不会容易移位子，这样子，我觉得还是蛮好的。这个是25厘米的，它就是稍微长一些。不过我最喜欢的还是这个花王的这款裤子的，真的像尿不湿一样呀。如果你用过那个宝宝的那种裤子状的尿不湿，这个真的是一模一样的。我觉得给大家拆开哦，它是从这边拆的，拆开，哎小，拿出来这么大。然后一袋它是几包来着？5包，一袋是5包。给大家拆开哦，从这边拆。哎呀，快5分钟了，哎，我得快点拆。嘿，就是这样子的，像裤子一样的，对吧？像裤子一样的，这种真的像尿不湿哎。然后你用完之后，你就这样子，然后这样子卷起来，然后这边有一个袋子，你就这么拉开，一粘上，好了，你就可以扔了。哎，这还能用吗？哎呀，勉强还能用一下，再粘回去吧。还行。那我觉得这个很好用，睡觉你一点都不用担心，它就是完全就是在这个里面，不用担心，而且我觉得很干爽。不会有这种很难受的感觉。而且那什么，我这时候就在想，小孩子穿尿不湿可能真的不会难受吧，不会就是太难受。时间到了，拜拜。